除了乌来呢，新北市新店的曲尺地区也造成了严重的淹水的灾情，其中有一户民宅是被淹到只剩下屋顶，还好呢，当时警消是及时赶到，而且把一家三口，包括了一脸惊恐的小妹妹给救了出来。而今天一大早呢，屋主是回家清理，也谢谢外界的关心。你们昨天住哪里？重新回到前一天被淹没只剩屋顶的灾难现场，打赤膊的屋主一早在扫地清理家园。我们很关心还在念小学的小妹妹，经过一夜惊魂，目前状况还好吗？后来不是整个你们后来就只好跑到屋顶上？啊，那个是没办法，半夜之后去哪里找妈妈？对呀、啊，这事情都发生了，就是天灾啦，就那么简单，对，这都天灾了。再看一次二号凌晨一家三口蹲在屋顶求救的惊险瞬间，面对恶水来袭，小妹妹满脸惊恐，直到警消人员冒险渡河搭绳救援，最后成功完成任务。这连续拍下的照片震撼人心，但屋主却说其实不是第一次。阿林女儿跟儿子，我们很害怕、啊、没有啊，我这个都处理好了。那他们有没有吓到啊？因为应该从来没看过淹过这么大的水吧。第五次好不好？原来这已经是第五次淹大水，屋主一边指着早就垫高货柜屋，一边比出上次淹水高度，这显然垫高根本没用，而且还有居民指控都是翡翠水库泄洪惹的祸。他们翡翠水库在放水，几乎是没有一次放那么多的啦，啊，这一次就是突然放那么多，整个河道都满起来，这往回淹，往回淹的话，我们整个中下游全部都淹惨了啊。几乎是房子都灭顶了。过去从来没有这么夸张，连房子都灭顶，居民怀疑水库是元凶，将采取法律行动，要他们负起赔偿责任。追新闻，杨忠胜、杨荣 SNG 小组，新北市报道。